主料，鸡蛋3个，白砂糖70克，牛奶45克，玉米油25克，低筋面粉60克，玉米淀粉10克，辅料，盐、柠檬汁、红皮花生碎。准备时间10到20分钟，制作时间1到2小时。用3蛋器将蛋清与蛋黄分离，蛋黄中加入20克白砂糖，搅拌均匀，倒入牛奶拌匀，再倒入玉米油拌匀，筛入低筋面粉和玉米淀粉，快速的翻拌均匀至浓稠。蛋清盆中加入少许盐和柠檬汁，用多功能魔术棒打至大鱼泡，添加一次砂糖，打至小鱼泡时添加第二次砂糖，打至细滑略有纹路时倒入剩下砂糖，打至硬性发泡，关掉电源，可打起小尖角即可。取1/3蛋白霜至蛋黄糊中，快速的翻拌均匀，全部倒入蛋白霜盆中，同样用翻拌的手法快速拌匀至起滑，同时预热烤箱170度上下火，分别倒入小号纸杯中，9分满刚好10杯。准备好红皮花生碎，表面撒上多多的红皮花生碎，送入预热好的烤箱中层170度上下火烤25分钟。烤制过程中家中是满层飘着花生的香味，时间到了取出烤箱，真是又香又漂亮的小蛋糕哦。烹饪技巧一，拌低筋面粉时切记不可打圈，要用翻拌或切拌的方法，就像家中炒菜的动作一样快速拌匀。二，没有花生碎可以换成自己的喜欢的或做原味的。三，我家的烤箱受热不太好，温度和时间敬为参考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